听到声音的打一个88。好，欢迎收听船长午后 YY。今天这个走势啊，基本上就是跟之前说的这个也差不多啊。上证指数呢，现在击穿关键点，然后呢，目前呢还是在这个平台啊穿，应该是算这个平台啊，应该是算平头缩底的这么一个平台里面，或者说平头平底的这么一个平台里面波动。那么这个平台呢，目前呢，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成交量的结构啊，很明显是阴线啊，在下跌的时候啊，这根阴线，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一根 K 线，就这根 K 线，还有这根 K 线，还有这根 K 线，它都是放量的，就是它下跌的时候，神笔的那个，就这根阴线，这根阴线，这根阴线，你看它下面都是放量的啊，就是跌的时候呢，这个量能还是比较充足的啊，所以它现在动能也比较强。这三根 K 线，我们把它全部取下来的那个高点跟低点呢，基本上中心线呢就在这三根 K 线的中间。那么未来呢，就是对这个阴 K 线的这个收复或者修复啊，能不能够挑战回来不知道啊。那么我们的关键点基本上就要收在这三根 K 线里面，而之前呢。你看这一波反弹啊，这一波反弹很明显，这一波反弹下面的这个红颜色是涨的，阳线是明显多，然后量能释放的也比较充分。从这里开始调整了这个阶段呢，很明显，你肉眼可见的绿色就是那个跌的那个量能就会比较多，而且比较大啊。那么当然，这就是情绪导致的直接结果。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现在先看一下这个浪形。之前的1、2、3、4、5已经完成了，然后呢这边也出现了这个 ABC 的调整。那么现在呢我们要看这个分时啊，那个仓位呢也是根据这个来设置的。我们看30分钟，30分钟的这个小级别啊，小级别的这个平台，就这个两个平台里面直线化啊，这个平台里面，我们从指标来看，它是不是到位了啊？是不是到位了？来结合。K 线，我们看一下啊，我们用那个礼拜六分享会上讲的那个指标啊，你看一下啊，我们把下面的相对的低点给它做一个连线啊，低点做个连线，然后高点做个连线啊，你会发现现在所处的这个位置啊，每次跌到下面的时候呢，它基本上呢，或者上面的时候呢，它都有一个相对的高点和相对的一个低点出现。这里是一个突破了啊，突破了。然后这个位置啊，都是相对的一个高点、低点。在股价里面，它不一定完全是这个平台，但是它是在这个平台里面。那么也就是说，明天礼拜五再跌一跌，它应该要碰到这个低点。那么碰到这个低点之后，会不会击穿？我们不要去做猜测，击穿也是更好的买点。那么这个击穿在波浪里面呢是什么呢？在波浪里面，我们看30分钟啊，经常要用30分钟。30分钟它目前有没有完成这个反弹或者下跌？我们以3278为高点，这个双叉十字斩出现下跌信号卖讯之后，这里有个跳空，1、2、3、4、5，这是一个完整的下跌的锯齿形的5浪的调整。那么我们目前呢，在4浪的反弹里面，也就是说这个1、2、3、1、2、3，对吧？然后它这里应该是有1、2。就是那如果它是走 ABC 啊，走 ABC， 那么这里还要有一个波段往下的。如果是走这个1、2、3、4、5锯齿形啊，锯齿形，那么它这里5浪的下跌和 C 浪的下跌，它也是要那个完成的。那么最理想的一个状态是什么呢？最理想的状态是它今天这一波已经反弹，就是这里是 A。这里是 B， 这里是 C， 然后呢，这里就直接开始反身向上反弹，这里的这个指标也已经到位，然后这两点这个高点到这里的连线
或者这个高点到这里的连线，哎，今天刚刚上穿一个，明天等上穿第二个。如果它能够完成上穿，它之后也会有一个回落，它会有1、2、3、4、5这么一个结构，那么就可以明天介入了。明天就可以介入，无论是你投资票还是投机票，明天就可以买了。那么本来现在是20仓位嘛，明天可以适当加一点。那么现在的问题在于，如果它不走 ABC， 它走的1、2、3、4、5 1、2、3、4、5，那么5浪极有可能要破3的新低。如果5浪它不破新低，走成4上去反弹一点到这个地方为止，然后走收敛，三角形收敛，它不破3的新低，那么5浪衰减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买点。那么如果它不衰减，那也很正常。破新低之后，那么1、2、3、4、5完成之后的那个低点，只要再一次来到这个位置，并没有比它更低，那么就比如说5浪它跌破了，最坏情况跌破了，它这里来，它只要不比这里更低，指标出现背离，也是一个买入信号。听懂打3。所以说做股票要爱上下跌，每一次的下跌你只要有计划，能够去执行，根本不足为惧。听懂打3。我已经把3种可能什么时候应该买都给你写得很清楚了。如果它是走 ABC， 那么现在已经今天的下午的最后2根30分钟它已经开始反弹，那么你要等2浪买入，吃3浪，4浪卖出。如果它走1、2、3、4、5，那么你就期待5浪走收敛三角形，在收敛三角形2/3的时候去买入。如果它不能走出收敛三角形，它要破新低，那么你就要等指标出现背离的时候去买入。3个买入的点，你自己明天盘中30分钟都能够看到，它到底是走哪一个你都能够发现。不要去追高而去找我说的那3个信号。这就是我们学习技术指标的意义。而且我说的现在是这个上证指数，对吧？上证指数，那么它跟那个个股的关联度，它根据你自己的不同情况来，个股也是一样看的，好吧？无论如何，虽然从阅读量来说，阅读量的还好 1.3， 就是从大家举手的踊跃程度，对吧？和打赏的人数的下降，看得出很多人对股票现在的确是因为一直阴跌，情绪不是很好。但是你要知道，这才是你学习和赚钱的最佳时机，并不是在牛市里完成的。我最大的一笔资金的第一桶金是在熊市里面完成的。我以前买江山股份、大康木业翻倍的时候，中兴宝的时候，那时候大盘都是跌的，并不是涨的，明白吗？我从来没有看到过哪个谁在牛市里面，散户在牛市里面获得财富自由的，没有。但是熊市里面，我身边也有这样的人。你看，我买的是在这个阶段，指数绝对是不行的。你看到没有？它是向下的这么一个状态，对吧？向下收敛的一个状态。我并不是在这里和这里完成的原始的积累，对吧？2011年嘛，2011年到2013年嘛，你看到吧？11年那个时候是3000点，然后跌到了这个1849点，对吧？就是那个阶段。所以本身我们炒股票也不是那个叫什么做期权，也不是做期货，股指期货，你是要个股的。但是你这个学习的这个套路和方法是一样的，好吧？学不到老师的，那就想办法学，那怎么办呢？如果实在学不到嘛，你就听听就可以了，自己不要参与就好了。要知道自己的能力的边界在哪里，认清楚你自己。那么想学的人就学，对吧？我觉得这个东西，我也不是什么智商超群，也不是说勤奋过人，就只是把握了一些它的底层逻辑，对吧？我们再看技术形态，我刚刚画的那些，对吧？我只要给你画过一遍，你也能画了，是不是？创业板指也是一样的，创业板指你看一下啊，创业板指跌的比上证指数还要惨。那么我们看30分钟，它走到哪个地步了？它也是一样的。你看这个2584开始，1、2、3、4、5，没有区别啊。那有同学说，那可不可以1、2、3、4、5，3浪不能是最短浪？如果这样画，3浪变成最短浪了，那这个浪肯定是不对的，对吧？这个就很简单嘛。那对吧？1、2、3、4、5，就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那么这个结构现在问题是它在4浪的反弹里面，
那么五浪是不是能走衰竭？还是它这里只是走一个 ABC335的这个格局，而不是走535？这个我们不知道啊，走一步看一步。至少你可以让自己不要在这个3里面去重仓去扛它，没有这个必要。下跌的3浪没有必要去扛它，好吧？就比如说那个天赐材料，你看它也是一样的个股，对吧？你那个绘画这也能绘画，看到没有？无论是 A、B、C 还是1、2、3、4、5，它这里的里面1、2、3、4、5，它也没有走完，你等它完全走完了再说，对吧？完全走完了，而且你看日线级别虽然不能是说它是一个倒鸭子张嘴，但是有一点类似，看到吗？有点类似，只是它不是这样。那么这里的乖离也比较大，我们耐心等到葛大爷的买点出现。我就拿个股为例，你看它不是很标准吗？对吧？买1、买2、买3、卖1，这里都是卖2、买2，哦，买4了，买5了，这个就是跟4一样，乖离过大。再来一个买1，这一看就是卖1，乖离那么大，对吧？这里也是一个卖。那么现在再出一个下面的乖离，又出现一个买4，对吧？它完全根据葛大爷的这个方式再来操作，你去这样执行掉它就可以了。这个小小的波段，你再把这个生命线再换一下，对吧？它肯定不能是 MA60 了，对吧？你用20或者30几，自己再贴着去做一下啊，你就能够找到属于你自己的答案。而且一样的，博腾股份，你看博腾股份就倒鸭子张嘴嘛。对吧？我们在说这个老丫头的时候，不是已经教过了吗？在学老丫头的时候，对吧？这样的票一定要当心，对吧？它能够走成这样的大跌，是图形使然，没有办法的。它在之前这一段，它跟天赐相比，你看它都是绿的、红的都差不多的，对吧？然后我们看它的这个指标，你看它指标已经完全跌破了之前的这个平台，看到没有？而它上方压力重重，就是上不去。天赐材料相比它，至少它在这一段，天赐材料至少这一段是红的，很明显很多，这一段。所以它能够有一波攻势，但是从这里开始，你看全是绿的多啊。那么这根下跌好在哪里呢？它的这个没有放量了，它之前的阴线下跌，它都是要放量放出来的，就是相对来说筹码这个抛售的情绪没有之前那么强烈了，对吧？那么一样的耐心等待，怎么样？那耐心等待，它现在还没有到，但是也接近了。它的上方的压力也是一样，你看。那从这个高点你拉一下，看到没有？它还是有一定的压力，或者这个地方拉一下，对吧？耐心等待，这里是会是出现一个好的追跌的买点，然后它如果出现反弹向上的时候，上方的这个抛点是非常清晰的，好吧？这个就是投资票，每个股票都是一样的。那么我在这里，因为这是我自己的股票，那么我这样子，你们现在打一个股票来询问，我就直接说第一个出现的股票，我就直接按照那个股票来讲解，随便打。我看到的这边的第一个三安光电是吧？第一个打的是三安啊。那么三安光电一样的，你看，首先我们来确认一下它这个现在所处的一个位置啊。之前一波 ABC 已经走完了，之前的一波大的这个结构走完了。那么现在是在这个通道里面，这个通道里面你自己拉一下平台，它有几个平台，看到吗？它这里管道线刚刚这个就有点像那个叫什么降温射线，对吧？自己去拉一下。然后在这个平台里面呢，它这里有2根比较大的量，这2根比较大的量。好，我们就把最近的拿出来看，这2根比较大的量，你看到没有？布林线上轨放量，它就是乖离已经大于这个这个布林线的20倍，就是 MA20 的20倍的这个偏差，这个平方差了，所以这个地方是要做一个卖出的动作的。好，那么如果这里没有卖的同学，那你就看之前，对吧？你看它为什么要提示你这里卖？因为它的这个上方的
这个压力就在这个位置，看到没有？这种地方是要卖的。你看它这里没有碰到，但是你也要卖的，它没有到。那么下方的支撑打到哪里呢？下方的支撑也是一样的，你拉一条线，好，就到今天这个位置，就跌到今天这个位置，反而又是可以买了。看到没有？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它都是下方相对这种低点。那么现在又来了，又碰到了。就今天布林线下轨的这个位置是可以买的，是可以买的。那然后看它的反弹，这个是日线级别。那么我们再画的细一点，它的反弹产生了没有呢？那也是一样的，看到吗？它今天已经产生。那么我们依然在30分钟里面，你要把它拉出来，因为你既然已经做了嘛，你肯定做的比较细吧。你肯定是要以30分钟为界嘛，好，30分钟拉一下。这里是超出的要卖的，其他的部分马上它要碰到了，看到吗？那就是说这里一样的，1、2、3、4、5跟指数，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去？所以我为什么一开始要跟你们说指数？大部分的股票，特别是投资票、投机的手板票，我不讲，大部分的个股它都是跟指数相关的。指数线就是在走小级别子浪、细分子浪、4浪反弹。就是今天最后收出的那2个30分钟 K 线，个股也是一样的。那么它根据指数来，指数如果能收敛，它也能收敛；指数不能收敛，它也要创新低。那么创新低，它就正好打到这个上面的压力，它就下来。那么我们要看的是什么？那么就要看上涨的时候是看支撑，下跌的时候是看这个压力，对吧？我们跟别人是反过来的，对吧？好，那你看下面的空间还是压力还是比较远。支撑比较远，上涨的时候，对吧？那么你现在等它下来等它下来，这里一旦收敛，它再起，那么就有操作空间，好吧？我们依然再回到上证指数一个个股就讲完了啊。上证指数，这个这个是之前画的这2根线不是我现在画的，就之前画的，就今天的关键点跌破了，3199是之前的一个关键点。今天正好落在这个位置，对吧？那么后续的关键点，我们在今天晚上我再给大家算一下，因为昨天的那个关键点，它是根据这根阴 K 线来计算的。那么现在已经把这根阴 K 线很明显给打掉了，对吧？那么就是现在要解决掉这根阴 K 线的问题，这根阴 K 线跟这根阴 K 线是有点像，那么我们把它结合起来看，你看它下面都有下影线，对吧？这里的一个低点没有击穿掉这个的低点没有击穿掉这个低点。那么现在这2根阴 K 线，我们通过对数的计算找到它的中心价位，或者说实体价位的618或者382，就是明天的关键点。那么这里有同学说这里我之前一直说了嘛，缺口大概率这个在 A 股缺口就是必补的。那么大家那一样的，它这里也有个缺口嘛，对吧？那这个缺口先回补掉，那么反弹，看看这个缺口能不能拿掉。然后在日线级别，我们把它再缩小一点看，对吧？那么我前面说了，走的最差的就是这样这一波1、2、3，然后这是 A， 这都是 B， 对吧？然后这里再来个 C， 那么这个 C 点呢是对这个的，从2863到这个的，自己再去计算它的618和382还有50的大概一个位置，把它计算出来，这是最差的一种情况。那么走出这种情况的，我们的权重股肯定是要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权重股的情况，比如说今天出这个利好消息的银行，我最喜欢的，你看今天权重基本上还是护盘的，其中招商银行涨了 3.3。 那么银行因为是降低了个人储蓄的利息，就是银行是左手拿进储户的钱，右手借给中小微企业，当中赚利润差价或者做一些个人投资理财等等，招商银行在个人业务做的是最好的。那么现在它这个基准的利率下降以后，它是最受益的。那么这2天你看很明显走出了一个 10% 的一个小反弹。那么招商银行之前因为它的这个老大被带走，那么走出了一波很明显的调整，但是你看这一波的圆弧底是走的相当的漂亮的，这个圆弧底走的相当的漂亮，而且从 K 线上来说，你看它的上涨都是带量的，看到没有？就上涨都有人在买，它下跌，那这里一块下跌，你看到没有？就是你在买入个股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带量的那些标的，那这里的下跌就是基本上是盘着的，带量的那些标的是要吸引你的注意的，对吧？它吸引你注意，你就的确要注意到嘛，大家要配合嘛，是吧？好，那么我们看到整个的
日线级别走圆弧底，同时60分钟 K 线和30分钟的 K 线它完成5波式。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个平台，它是一个我在分享会上讲的一个平台型整理的一个什么穿头破脚的平台型整理。那么你要做的就是把123、123、123，那其实啊，你画的细一点，这里1、2、3、4、5都能画啊，没关系的啊，123、123、123、123、3、3、3、3、3， 5波3走完，1、2、3、4、5，看明白了打3，这就是学习的意义。学习的意义告诉我们，1、2、3、4、5，好，在这个地方你可以想办法去参与攻击了。那么你可以拿到1、2、3、4、5的这个波段，听懂打3，你学以致用。什么叫学以致用？就是你要把我教给你的东西实际运用到操作里面去，而不是哇，老师讲的很好，哦呦，我也学不会啊。你不去试，你不去用，你不去练，你废话，你没有人能够学得好。但是如果你去运用到个股里面，一个傻子、猩猩、猴子，你手把手教他，他也可以做出很超乎常人的特技动作，好不好？这个东西就没有办法。如果社会世界就是这么的公平，如果你消极，世界带给你的就是消极；如果你积极，你的身后就是阳光灿烂。没有办法的啊，我们都是普通人，在没有更多的消息的支撑的情况下，我们只能通过自己技术面的东西。技术有没有用？没用。技术是滞后的，是反映别人有消息的人或者有资金的人那些操作的结果。但是我们没有办法，我们只能跟踪他们。就像在非洲草原打猎，我们没有猎枪，我们能做的是什么？我们只能做猎狗，我们只能跟着他，他打到的猎物我们上去吃2口，像秃鹫一样在空中盘旋。打板是一样的呀，昨天打的几个板，你看一下，昨天我3个板，2个是封住，1个是破板的。我那个破板的是什么？我给你看一下，我也发到微博里面去了。我破板的那个股票叫做国创高新，国创高新，昨天是破板的啊，就是这个破板了，对吧？你看今天尾盘拉3厘几，这个地方卖掉不亏钱，还赚一点，赚个一个鸡大腿。还有就是浙江永强，浙江永强这里拉到过3厘几，我在这个1、2的时候把它给卖掉了。就是在这样的行情下，哪怕你前一天破板，另外一个开盘就卖是不赚不亏，就是在这样的行情下，你打板你都不会亏钱，这就是打板最牛逼的地方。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等到行情好了，你可以选择买回投资票，你也可以继续打板，没有关系的。然后有同学问老师，你今天发出的几个东西，比如说浙江建投，老师不是说嘛，打板不要尽量买在一个板块，房地产什么。首先这个不是打板，你一看就知道了，这个绝对不可能是打板的，因为它从来就没有涨去过。我现在是低吸，我觉得行情不太好，我就低吸。我什么时候低吸的？我这里低吸的，负1买的，收盘3，这里我就今天直接赚4%。负1买的，那为什么买？一个是它是地产，第二个一样的，那30分钟 K 线来看一下，看到没有？它走了一个什么？它走了一个收敛的形态嘛，收敛的形态嘛，对吧？然后这个平台它也往上突破嘛，是吧？然后下面的这个技术指标我们也看到了，它出现了怎么样？哎，碰到下面这个画的不太直啊，大概的意思啊，就是碰到下，那你看我把它放大一点给你看你就明白了。就在我买入的时候，买入之前，它已经来到下面的这个支撑位，同时它在这个创新低这下来之后呢，它就已经开始向上这么个向上有个这个上攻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你只要拉出一条趋势线，它一旦站上你就买就行了。听懂了吗？听懂打3，对吧？这一根5.5我没有全吃到，对吧？吃一个4，那么它有个1的时候就已经出现买点了。对吧？我是今天不能卖，我今天能卖，我告诉你，我就在这里卖掉它。为什么？因为它碰到布林线上轨了，放量上轨我卖，对吧？你再笨的人，你中轨买是可以的，那当中这个一段也有个2、3个点，这是玩股票，好吗？与时俱进，这个股票一看就是不是打板的，对吧？同样的，天宝基建也是一样的呀，一模一样的呀，一模一样的，我们一样看30分钟 K 线，对吧？来，为什么要去买它？看得懂吗？看得懂吗？
然后这里创新低，这里没有乖离，然后突破这里量出来我就买。一样的，我没有办法今天卖，能今天卖，我今天能够赚的更多，是不是？它上面一根上影线还要长，布林线上轨放量，我卖不了，对吧？我在这个是在0点几的时候买的，如果上面能卖的话，我当天能赚8个点，那么现在只赚4个点，对吧？还有一个我爱我家，这个是打板的，这个没毛病啊，这个是打板的，这个是因为我今天一个板没打，尾盘的时候看到打一下，但是今天这个股票，如果你去运用我前面教你的它依然可以吃到你应该吃到的，那这是一个什么三角形收敛嘛？三角形收敛嘛，对吧？好了，这个实战的教学啊已经教完了啊，实战的教学已经教完了。那么剩下来的我们来分享一下，先感谢一下支持的朋友们。苏丹叫我茱莉亚 Kiki C 节的杰大凯 Gilbert 梅珍老庙松方糖青蛙王子文杰 Olivia 汪丽盛光林伟业刘洋，感谢各位的支持。看一下这个微博的留言啊。微博的留言没有什么太多特别的，好吧？但是今天大跌跌停股的数量是比较多的啊，你看一下，今天大跌跌停股的数量来到了189个啊，这个数量是比较大的。然后其中很多跌停的，但是我们也看到了，这些跌停的票呢，它都是立案调查或者就是有一些这种舆情，还有民生控股是3连板啊，之前有个3连板了，这种尾盘起来的3连板的票没有办法的，我们只能你看布林线上轨放量，那适当的卖或者减持，或者今天开盘卖，收阴了嘛开盘卖，对吧？你自己根据。那这个是已经连续上涨了一段时间了，这个庄股连续上涨，一根管道线，很明显的这个管道线的击穿，对吧？操作就完了。那像这种3重顶的图形，如果你持有这种票，那之前有个大幅上涨的3重顶的，上升飘行，然后是这种形态的群星玩具，看到吗？5浪以收敛形式完成的要怎么样？对吧？那这种你波浪会画的这种都是你要回避的，布林线上轨放量，然后最后5浪以收敛形式完成，你要做的就是回避啊，对吧？而且打板你也不可能留那么久的。那像这种就是下降趋势的票，那这种明显的下降趋势的票，是吧？少碰啊，你自己要明白你自己的贵神是没办法，对吧？妖股，那你自己在买入赚丰厚的时候，你不会想到它突然之间来了一个这个负面的消息，说这个喜酒不再注入的，对吧？那你只能硬吃3个板的时候，这一天就每天开盘的时候挂卖嘛，就卖掉啊，你不会等到今天的，对吧？不会等到今天的，好吧？好，兄弟们，我们再看一下这里的留言啊，就结束啊。请问宝塔实业怎么看？老大的仓位管理就是牛，今天上午跌破仪表盘，仓位降到20，止跌企稳。天赐还继续拿底仓吗？还是那句话，看你手上的利润是多少。就是对于我来说，天赐全部是利润，我就让他去，因为本身也是用季度的眼光来看啊，业绩就是我只会在它业绩完全不行，同比环比下降的时候把它卖掉。但是如果你是亏到本金，那你是肯定要卖的，听懂没有？听懂打3。因为它这个要到止跌企稳还遥远着呢，而且那个叫什么散户增加那么多，哎呦，就看我那个视频不是做了，已经就是在那个7月份的时候啊，还是几月份，我不是做了一个跟天赐分手的时候
那种你就要，如果有的话你就应该卖了啊。C 档还没走完，这个跟这个没有关系。就天次买入是因为基本面的变化，那我全部卖出也是根据基本面的变化，跟这种浪形啊，那种指标啊就不看了。听懂没有？听懂打6。就是你买入这个股票的理由是技术面的，那你就等技术面消失的时候卖出。你是基本面的，就是基本面，这个选择不一样，对吧？就像我今天这种投资票亏钱，但不影响我今天还是享受投机票、手板票赚钱的喜悦，这两个不影响的，对吧？如果你要指望就是投资票，用投机的眼光看，那你这个就等于是，分不清楚主次了啊！就而且你也搞不懂自己炒股票的这个两边的选择的意义在哪里啊？自己这个要去思考的，这个问题自己要去思考的。你视频中的关键先生啊，就是前面那根阴线嘛，讲讲3228怎么算出来的？328怎么算出来的？这个知道怎么算的打一个3啊，好吧，这个你自己回看以前的视频吧，我不讲了。而且这也是那个叫什么分享会的内容，我这里不会去在直播间讲的。其实也不是什么分享会的内容，红宝书里都有写。如果你连323这个对数都不会算，我只能认为你书都没看过，对吧？你红宝书都没看过，我们讨论的意义就没有讨论的意义，就听听我讲这种笑话八卦就可以了，好吗？感谢传妈教导有方，不亏钱的盈利打，这个就明显打板的人，对吧？打板的人最近没问题。那昨天打的徐家汇卖在2%，徐家汇卖2%，说老实话不应该，因为它也是房地产，而且它也有百货等等，这种是最近的香饽饽。卖是肯定要卖的，对吧？但是你可以卖得更好。它今天全天都在6%以上，就大部80%的时间是在6%以上，卖了个2是不太及格的啊。反正自己努力吧。亲爱的传妈见字如晤，这个像写信一样的格式倒蛮好的。今天坚定持有天华、中青宝、西部创业这么多票，而且都是投资票，我也搞不懂是为什么？就他买入的理由，我不知道他买什么理由，对吧？反正是不是我教的。你看他买入的理由、持有的理由是什么？我不清楚。还是那句话吧，我希望你能够赚钱，但是还是一样，你留言的方式别具一格。但我希望你炒股的方式，当然每个人应该必须有自己独立的见解和独立的炒股方式的，不是说跟我一样，但是你不能瞎搞和有自己的方式不划等号，这明显都是投机票。投机票买入和卖出有严格的纪律，军人的天职是服从，服从于什么？服从于你领导。炒股投机者的天职也是执行于什么？执行于买卖同源，买入的理由和卖出的理由消失，你一定要去执行掉它的，而不是凭感觉我要持有或者我要怎么样，这是不可以的，好吧？就像我前面说那个同学的举例，跟他讲，投资票我买入是因为业绩，我卖出也一定是因为业绩。那现在因为的确之前涨了高了，卖掉了大部分，那么现在跌下来一点的，它的这个 PEPP 也没有什么PEPP band 没有任何问题， ROE、ROIC 也没问题，只是当下地缘这个政治的原因，还有国家经济方方面面增速的原因，还有对未来新能源车有可能这个同比环比不能那么高的担忧等等，导致股价的下挫，再加上散户这么多，对吧？那么机构也赚的，机构不谈了，机构就是拆东墙补西墙，这句话我已经讲了100年了，对吧？当然没有，我这个100年是夸张的讲法，对吧？已经讲了，那基金后续子弹不足，只能拆东墙补西墙。我这个是不是看到这句话一直出现的打一个3？这个基金票或者就是机构买的这种投资票白马股，那就没有办法，他遇到的问题就是赚钱的票他就要卖，再好他也要卖。那么越跌，有那些机器人操作的，或者有那种止盈止损设置的，跌破到什么位置就要卖，他就会被动卖出。所以市场不一定是正确的，但是市场它是合理的，它是有原因的。那么怎么办呢？那你就只能底仓
如果你还不舍得亏，你一定要把你所有的仓位卖在相对的高点，低下来了再买回来。我告诉你，你不适合炒股票，至少你不适合炒投资票，明白吗？就像这个比亚迪，巴菲特持有比亚迪那么多年，14年，他只是在现在的这么高的位置把它给卖掉，没有任何问题。但是之前跌再多他都不卖，对吧？他涨得再多，跌下来，这个你看80几块钱跌到12块钱，跌到12块钱，你能明白这个是什么感受吗？80多块钱跌到不是12块钱，9块多，就是跌掉 90%， 他依然坚定持有，这是一个价值投资者必须具备的素质。但是前提是这个公司你要看好它未来能够发展。比亚迪它是从普通的车转型，最早做新能源车的，对吧？然后慢慢的开始发展刀片电池、储能等等各方面的业务的，对吧？它是的确在中国有它的这个独特的地位。那么像这样的票坚定的持有，你看好中国的发展，你看好新能源车的发展，你就不要担心它跌掉 90%， 现在就给予厚报，对吧？比亚迪股份现在是217块钱，相对于9块钱，是不是翻了20多倍？所以投资的人，你不要跟我谈什么你什么位置，就是如果做投资票的人，你要指望在最高价全部卖掉，不留底仓，或者说这种什么，那你就是你拿投机的思维来跟我聊投资，我们就没得聊。能明白听得懂我意思吗？听懂打3。然后我们要做的就是我这个礼拜6分享课的那个内容，怎么样来界定投资票跟投机票，就是财务报表，就是这一份财务报表的知识很重要。先从宏观讲到行业，再讲个股，再讲微观，再讲细分，然后每一个科目，对吧？3张报表的每一个科目你都要去了解它。存货对于比亚迪来说意味着什么，对于其他股票又意味着什么，它不是一样的概念，好吧？你看到的那个财报不是冰冰冷冷的数字，它有它的那个这个麓山新材我之前做了几次都没赚到钱啊，最后一次这次做是赚到钱了，对吧？然后我就坚决的卖掉，对吧？好像是5个点就忘了，开盘4个点还是多少我就卖掉，就这里卖掉。你们看一看，卖掉，你看今天跌停，就是打板你就不能够苟的。打板如果你是把这个东西一直苟着拿在手里，你这一天是85块买的，今天变71块，你直接要亏掉14块钱，你要涨 20% 才能涨回来，对吧？所以执行力很重要，打板有打板的执行力，投资有投资的执行力，什么时候耐心，什么时候不能耐心，它都有讲法的，它不是一概而论的啊。反正最终你这个资产能够螺旋形上升最狠啊，你能赚到钱是最狠，对吧？但这个东西成王败寇嘛，好，继续下去看凌晨老师你好，伟龙股份是老丫头吗？我说不提了，伟龙股份那一天3选1，我也看到他也挂单，这就是运气，他没有给我。那如果他给我了呢？他如果在这个因为我挂进去了嘛，已经，他如果在这个后面的这个地方稍微打开，或者有个缺口邀请函给我呢，那我昨天跟今天绝对不会卖啊，对吧？这2根 K 线怎么会去卖？那就爽歪歪，对吧？那就赚，这种行情下来赚 20%， 是不是老丫头？来，不用我来说，同学们回答他是不是老丫头？来，上过分享会的同学，你们都是老师了已经啊！你们以时至今日你们的水准，我不是吹牛逼，你到外面吊打基金经理，吊打那些野生大 V 没有问题。当然有可能在专业方面你比不过这个 CFA、CPA 这些人，你比不过基金经理，但是在某些至少在技术层面你不会输任何人的，对吧？这个就是系统性学习的意义。凌晨家里停电了，外面又风又雨，一下就想到一句话，屋漏偏逢连夜雨，这还不至于。打板也不香了，打板还不香吗？
虽然今天有可能你没有爆发，你也没赚，像我这样没赚到钱，但是你不亏钱。在行情低迷的时候不亏钱就是赚，没毛病吧？心态。谈这个台湾的政策，我号不想要了我就谈，对吧？前2天我稍微聊2句，文章就被删掉，没有办法。大家要明白，在我们国家有些东西是不能说的，对吧？我们言论自由是有边界的啊，当然我也认同，对吧？因为我是能够管控好我自己的，而且虽然我能给到一些建议或者怎么样，但我知道我还是正能量的。但是不是所有人都是我。我到微博里兜了一圈，全是臭粪坑。那些人的留言一看就是我在这里不得不爆一句粗口，就是弱智。就有些人讲出来的话或者他的评论，他自以为是，觉得自己很牛逼的那些人，在我看来就是臭粪坑里的一坨屎，弱智。我不是骄傲自大自满，真的是这样的，就完全没有价值观导向的，就别人说什么是风就是雨，然后也没有认知，然后呢也不去探究真相，然后也没有逻辑，底层逻辑，哎呀讲，但是他说出来的话嘛，哎呦逻辑是怎么样，就没办法。所以那怎么办？那我是领导人，我也就一竿子打翻一船人算了，直接设置，对吧？有些话题敏感不允许讨论，我觉得这个是对的，因为国情不一样。中国这个很多人读了书读到屁眼里的比比皆是啊，就没办法去跟他们沟通。吉比特没有起飞，但是扛住了下跌，其实也不错。吉比特这个是一个笑话来着的，就是前一天有个笑话涨停，这个是什么羊了个羊那个游戏，我没玩过，我也不准备玩，就是连看嘛，对吧？第一很简单的设置，就第一关特别简单，第2关开始特别难，只有 0.01% 的人能过关，第3关也更难，就是给你这种人呢永远是得不到的，或者挑战不了的，或者拿不下的才最这个心动啊，这是人性对吧？那么你看他不管怎么样今天也是红的啊，今天也是红的。昨天的阿凡精彩程度史无前例，我这里写读唐诗，但我其实是知道他说的是那段黄色的内容啊，人就是这样的。你看他叫的名字叫不二，上海话 Vanivase 啊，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有些人他就是喜欢听黄段子的。3驾马车躺着就行，等角马过河，底仓可以躺着，如果你仓位重你就找死。这个阅读量就知道反弹，阅读量你要等到今天这种时候看，因为我都是11点钟左右发，那个时候发出来和今天早上看是阅读量不高的，但是你看下来其实是一样的，都是13000左右。行情好的时候17000啊，就是那4000个人就是韭菜，我们其实就赚那4000个人的钱，或者就是那4000个人这种类型的人的钱。传妈的这什么游戏玩了一关注，好了，其他的没有什么了，好吗？其他的晚上复盘看到诺安基金又增持了卓胜威，现在达到 5% 举牌，想听听你对蔡松在如此大环境下，尤其芯片这种局面看法。基金经理是这样的，他们买东西是一揽子的，就是他这个基金发行半导体的，他都买半导体的，是生物医药，就像那个女的叫什么名字？一下子忘记了，你们提醒我一下。顶流的那个女的，那个叫什么？生物医药的葛兰，你看他买的全部是生物医药的啊，所以这个东西没有什么好说的，对吧？他的这个基金出来的定性的就是，对吧？芯片或者是什么卓胜威，你自己看一下，已经跌出狗屎来了，对吧？339跌到90啊，腰斩再腰斩，对吧？那怎么办呢？从10年的眼光来看，大的方向是没问题，因为芯片我们要自主可控，就是我们上游有原材料，下游有巨大的市场需求，中间的技术力量薄弱，那么现在就是花时间去把这个给补足，但是这个东西是不是我们花时间就能补足的？我这里打一个问号，对吧？不是说你那个大炼钢铁，这个3年赶英5年赶美就能够实现的，它是需要人才堆积起来，我们的工程师的数量是绝对够，但是实验室特别是那个高精尖最高端金字塔顶端那个，我们是有20年以上的差距的。比如说芯片，这个
人家已经开始做这个3纳米量产，2纳米的那个试运营了，是吧？然后那个苹果的 A16 这个那个芯片 A16 是4纳米还是3纳米我忘记了，谁能提示我一下？这个苹果的14 Pro 的 A16 芯片是4纳米制成的还是3纳米制成的？就是4纳米制成的啊。那么现在就3纳米可以开始量产了，是吧？然后人类的极限应该是2纳米到1纳米之间啊。3刚刚出来，对。那么就是我们现在不要说4纳米了啊，我们现在你们可以去查一下，我们上海微电子是多少纳米？好像是90纳米还是70纳米，反正差距是不是一点点？你5纳米到4纳米，4纳米到3纳米，3纳米到2纳米，每一次都是技术性的突破，这个太难了。当然我们也没有光刻机，阿斯麦尔的光刻机，荷兰的那个，人家是要就是也只有荷兰能做得出，你让德国、美国做不出。当然它的所有的零部件都是德、日、美、英、法这些发达国家啊采购来，然后他把它组装起来，但也只有荷兰的阿斯麦尔有这样的技术。那么台湾的这个台湾的那个叫什么台积电，韩国的三星啊，也都是购买，他们能做出这种芯片制程，那也是购买了阿斯麦尔的机器，对吧？我们以前中芯国际以前是有嘛，但后来不是因为大家都知道的原因就不让买这个机器了嘛，别人一台机器几个亿10几个亿美金就没办法，做不出来就是做不出来。对于手机这种小的东西来说需要这样的芯片，但是对于大的一些机器就无所谓，因为芯片越小做的越小，它这个可以设计的这个东西越多，对吧？它的结构，包括我们除了这个，我们在芯片设计这一块，为什么软件最近有些涨？芯片设计更加落后，人家直接把设计软件一封，我们连芯片设计都做不了，对吧？这个都是需要追的，包括生物制药高端的地方，医药我们也落后人家20年啊，这都是需要人才科研，这不是光靠你卖土地造房地产，然后这个明星有电视剧卖得很好，然后明星打到全世界。韩国是娱乐很牛逼，对吧？我们那个时候看韩国的综艺，看韩国的这些东西，我们觉得哇牛逼，人家韩国的芯片技术也是厉害的，对吧？汽车现代汽车芯片三星，包括手机，对吧？三星帝国，对吧？韩国人一生逃不掉的三星税收生老病死，对吧？就我们现在的娱乐产业非常好啊，我们的现在娱乐产业也是打到东南亚，对吧？全球，王嘉尔到这个在波士顿的签售，我看全部是外国美眉，对吧？当然也华人也很多，排了好几条街。娱乐是需要啊，娱乐当然是需要，特别是和平年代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在科研方面呢，也要抓起来啊，要抓起来。这个方面，到底举国体制好，还是各个大学去展开这方面的科研研究，然后实验室的这种模式好，我也不知道，因为我也不是那方面的专业的人才。但是我只能说我们的路还很长。那些因为 GDP 我们到世界第2而妄自尊荣，觉得我们自己他妈牛逼的不得了，然后啊你们还以为你们以前是8国联军吗？我们现在已经怎么样了，那些人可以少说2句了。我们实际上的差距，我们的 GDP 特别是名义 GDP 实际 GDP 里面，我们大量的比重是卖土地房地产。你看现在为什么房地产涨啊？苏州对吧，外地人又不限购了，还有一些地方对吧，限购政策松绑等等，又可以买房子了。就是你不断的炒房子，就像我礼拜六要讲那个课，对吧？我们在计算 GDP 的时候，把银行贷出来一笔钱给 A 借给 B 存到银行，你这个 GDP 是怎么算？是吧？就是你一笔钱来回的空转在使用的时候，它有的时候 GDP 也加倍的。就这些数据我们不要去想的太多，而且我们在工业方面很多都是，当然我们也看到很大的进步，包括华为的一些专利，但是我们还远远的不够。我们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强国是靠人送外卖堆起来的。我们的外卖，我们的支付体系，这个互联网的支付体系，支付宝啊、微信支付啊，是全球领先，那又如何呢？这不是重要的。一旦真的爆发战争，这个都有屁用啊！你送外卖，GDP 提高了，对，大家只能培养我们人越来越懒，大家都不愿意上馆子，然后大家都胖得像一个猪一样的，外卖肯定相对来说没有
那种健康嘛，对吧？大家都吃外卖，方便嘛，人都是图方便嘛。当然效率也提高了，这个是事实，对吧？我们就是可以把烧饭的时间节约出来，但是有多少人把烧饭的时间节约出来去搞科学研究、去看书、去学习的呢？很少。大部分的人把这个时间拿出来去看抖音、去刷抖音、去泡 KTV， 对吧？就楼上的那个小孩像神经病一样的，一直在嘟拉椅子，我真的是服气。这就是父母这个管教的问题。我们家楼上那个小孩，对吧？我让助理去提醒，助理说不能去提醒。为什么？在电梯里碰到过。他说什么？他说这个小孩是有毛病的。这个奶奶带着他就说，我们小孩是有神经病，要吃药的。然后你们就包容一下，在电梯里哇啦哇啦乱叫。一个没有教养的孩子，或者我一直听到他在上面跟他父母吵架的，他是很小学生吧，还是什么？就是一个没有教养的小孩，就是因为父母就是管教方面就是太松太溺爱。当然我们有没有天生生病的小孩，就是他的确精神方面是有一些问题，当然有。你记住，小孩都很坏，都很自私。那你看到的那些很有礼貌的，然后学习成绩不错的，都是背后家长辛苦劳动，花自己时间精力培养出来的。如果一个什么都不管的小孩，他一定是很自私的，一定是也不会没有同理心的，没有同情心。小孩是最自私的一个物种，他绝对不会考虑别人的。他有糖，他不会考虑你的，他就直接把你糖抢过来吃掉的。这就是人之初性本恶，人生出来他就是要索取的，他就是抱着妈妈就吮吸乳汁，他不会什么一个小孩为了乳汁可以杀人。听到过这句话没有？这就是这样。那么我们长大了，对吧？我们要懂得同情、同理心，要懂得做这件事情会不会伤害到别人，会不会影响到别人，对吧？有的时候就没有办法啊。好了，还有一些老人，对吧？在公交车上扇人家耳光、抢位子什么的，不是这个老人变坏了，是坏人变老了，是他从小到大他就没有这方面的教养，就没有这方面的三观。我在公交车上，我也没有人教过我，但我知道我当然不坐公交车很多年。我以前读书的时候坐公交车，出来个位子我都是不坐的，哪怕没有老人我都是不坐的。说老实话，有可能我这个人有点毛病。我觉得坐位子是一件很羞耻的事情，就是旁边有很多人，我冲过去坐那个位置，我觉得是很羞耻的。除非没有人坐，我就坐下来，我也不是港督，对吧？但是旁边有人，我一般都是让别人先坐的，对吧？我又不是就站不住，对吧？这么年轻，读书的时候嘛，有的是体力，打篮球还奔跑了，对吧？那个位置我就基本上都是让掉的。但是你去看看，很多我们看到的新闻里的人，还有一些什么呢？就一个人坐在另外一个人身上，两个人为了抢一个椅子，就这种在我童年的心里面，我就觉得不可想象的，就是我无法理解这些人脑子是不是有屎，对吧？然后真的看到狠人们有胆子小的不得了。就像我前段时间那个我去办一个事情，那个碰到然后把车停在了一个那个叫什么路，那个一个小店的，也不是他店门口，小店的对面，我停在那个，然后我下来了。我知道这个地方是要吃超跑单的，因为它不是可以停车的地方，就是路口嘛，一条小路，能停车的地方都停掉了。那我这个人有的时候是这样的，对吧？我就想就200块钱超跑单，我愿意吃，我就走了。那个人就说：“哎，你不可以停这里啊！就你好好说是没有问题的。”那他的原意也很简单，就是他的店在这里，他不希望车停。我不是停他们店门口啊，我画给你们看一下。就是这是他的店，这是一条路，我停在的是这个位置，就是马路的对面。他的店呢就是一个店嘛，不是停他这里，你知道吗？是对面，然后对面这里是没有什么这个店铺的，他就指手画脚的。关键是态度，对吧？态度好一点，他就说就是叫我走。他说他就是走，跑，就是那种你懂我意思吗？那种嘴脸。我就看了他一眼，我说我不走。然后他说嘎嚣张啊，老乱嘛，那就骂咧咧，我就骂他了。我说关你屁事啊，我就停这里。你看好老乱侬来，
我就没睬他，我就去做事情了，办事情了。办好事情我回来，他就直接从那个叫什么，他的店下来，他是一个练肌肉的人啊，练一身肌肉，这个倒三角马腾的，直接冲下来，一边骂我一边推我，就是直接啪推我一下。那我也不是这种很瘦弱也胖的，我也是个胖的人，他也没有把我推倒，但是推了一下，对吧？没有造成实质性伤害。我说你有本，我说侬老人打我呀，推我有啥老人打我来打嘛，他也不敢打的，对吧？他也知道。然后我就穷骂他，后来他就发现呀，我怎么比他凶啊？他骂也骂不过我，他比他凶。然后我说好，然后后来他就因为我一直在骂他嘛，后来他就报警了，对吧？报警，我那个警察来了，让他跟我赔礼道歉，对吧？然后警察来的时候，他就说那个他是提醒我，他就一下子，他本来是很凶的一个人，他就一下子变了像小学生一样很客气，说我是好心提醒他车不要停在这里，要吃超保单，就是吹牛逼，你知道吗？就开始吹牛逼了啊，就是说这种我一下子火就上头了，我在警察面前也骂他的，那么警察看我怎么这么嚣张，对吧？警察说你们什么意思？那实在他这个给你道歉你也不接受，那你们到局里面去录口供，大家你们浪费时间。就是这样，你推一下也没办法，对吧？推一下这个东西也赔不了钱，是吧？所以我最讨厌的就是吃软怕硬的人，对吧？你有本事真的是打我，你算你我还高看你两眼。哎，这个社会就是这样，外面很多这种吃软怕硬的，所以我们在面对这些人的时候啊，一定要，当然我们也不能动手，因为现在打一个耳光要赔5万块钱，除非你钱很多，无所谓。你说我打这个耳光，我愿意赔这5万，那可以，那你可以打，可以动手啊，不然的确也是蛮麻烦的。好吧，其他的没有什么更多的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啊，又有2个人留言，提高文章水平是什么？好，感谢大家的收听，下课。